2天去忙 YT 的事情，终于来赶工了。先拆掉旁边的这个柜子，这边会放进去工作台跟烤箱，真的快要变万能贤了，呵呵。敲敲敲敲敲，然后涂一涂剩下的铁门。对吼，蛮多人担心跟我说，那附近就有很多咖啡厅。不用担心，哪里没有咖啡厅啊？而且其实我主打不是咖啡，我是甜点店，所以不用担心啦，只要跟我说加油加油就好。涂涂涂，这样子快速看，不觉得很舒服吗？涂掉涂掉，赞赞，涂完铁门了，真漂亮，下次见。